最业余的什么样？眼前这位自称是业余选手的崔永元进棚之后的表现和别人还真是不一样。别人关注的是如何把歌唱好，崔永元关注的却是进棚录歌该穿什么衣服。我就穿这个行吗？还是换衣服？我车里面有西服。穿西服好吗？就太正式。我有那个我是休闲的西服。明知道即将录制的歌曲我们唱起来颇有难度，可崔永元刚听了三遍就硬是要开嗓了。原来崔永元早有耳闻，歌曲我们的首唱者是冯小刚，和别人比不了，咱还比不了冯小刚吗？这是第一次听冯小刚唱歌，真是大吃一惊，吓一跳。对，唱的真是挺好。对，所以我刚才你给我听的时候，我觉得我可能就两个选择。嗯。第一是比他唱得好，第二是不参加这事儿了。急急忙忙的非要进录音间，结果唱的没一句在调上，崔永元把自己都给唱乐了。昨天今天有多少不同，回忆往昔峥嵘岁月，找不着那个调。其实要说崔永元唱歌也并非一张白纸，早在2000年的央视春晚上，崔永元在一起呀、啊什么都快乐。当时我都不知道林心如是谁啊，就特别莫名其妙。因为这个录的时候的，就是每次彩排他都不来。后来完了，我就有点不高兴，我说怎么，我说大家都主持节目，他忙我也忙哈，既然我能来，为什么他不来？后来那导演说，你知道他是谁吗？我说我不知道，肯定是咱们哪个主持人。有了之前唱功的底子，崔永元很快进入状态。有你才有我们。我们是小孩相亲的兄弟姐妹。您是天才啊，就听了三遍，我从来没听过吧，听了三遍都没怎么错，对不对？有得意的笑，有得意的笑，笑看红尘人不老。写在上面，这没有比他唱的好。拍电影可能拍不过他，是吧？拍那么多部了，还没有拍呢。演戏我也能演过，唱歌一定要唱过他。